能看见电机哈，在这个液体背面哈，能看见电机是个反转。如果是电机你瞬间按一下开开电机，如果电机是个反转的话，在这个地方能看顺时针转的话就是正转，逆时针是反转。如果反转的话，把其中的任意2根倒一下就可以了。我们在家里边试机都有数，一般红黄蓝一般是正确的。如果是电机是反转的话，你瞬间给它配个操作视频。先打开控制哈，这个风冷一般是开机5、6分钟以后你再打开也行。这是电机啊，对，哎不对，是个反转。这不用开了的，不用开了，这是哈，正反转。放松吧，这是按放松键的哈，按搅拌，好，反背下面，好了，再按放松，挂不从头到尾的起一遍行了。先看一看哈，好，起来吧。好。好了，摆门。好，吃掉。好，好了，关了。讲一下这个遥控器怎么用哈？遥控器怎么用？我再试试。这个遥控器用遥控的时候，打开这个遥控，看这个灯亮了，然后再把这个有一个开，按一下开，这是个绿色的键，按一下开，然后这上面都有提示，蹦动就按蹦动，然后搅拌就按搅拌，出料就按出料，都有相关的提示。必须要切换了，现在这上面的按钮键就不好使了，就得用遥控器上哈。如果灯亮了就是遥控的状态，灯不亮了就是这个操作面板。水泵是也一样，打开这个水泵，灯一亮就是你自动按一下水泵，你调到这个水泵是有个时间计电器，一般是调到25秒吧哈。工作的时候调到25秒，根据它的沙率湿度，你去适当的给它加或是减时间。到了你只要是自动放水的话，你按一下泵这个水泵，
它到了25秒，它自动就停了。如果是在这个状态的话，你的手按一下，等到25秒，你得用手去按一下，它才能关闭哈。